呢，这个新世界商场是生意比较好的一个商场，下面有个美食城，下去看一看，感觉到了中国一样，但是没有中国的商场漂亮哈。好，进去看一下。华人社区法拉盛最有名的一个美食城在地下负一楼哈。啊，扫一圈哈，这里的租金是非常昂贵的，一个月1到2万美元。如果你要在这些美食城里面拿到一个很好的位置，你需要给那个房产经纪送10到15万美元的这个费用哈，就是那种费用。餐馆请人的工资是每个小时15块美元，这是纽约的最低工资。一般不忙的话，老板不会请员工每天8个小时，就只能附近，没有中国那么方便。小吃城的均价就是7块到8块、9块美元之间，就是这个价格了。这中午生意非常好。奶茶店的饮料是中杯5块2毛5，大杯6块2毛5。大家看一下麻辣香锅的价格，一磅是9块9美元，一磅就相当于九两，差不多就是70块人民币，价格很贵啊。像老鸭粉丝汤一碗就是7块，小笼包8个5块美元。